这是在新北市的瑞芳区水南洞选炼场旁边有一栋民宅呢，在今天下午突然的起火燃烧。基隆市消防局接获民众报案之后，立刻派遣了人车前往灌救。这人车抵达现场的时候，民宅都已经全面燃烧，建筑也冒出大量的黑烟。消防队赶紧的布线，但是呢，还是烧了50分钟以上。初步调查是没有人员受困在火场，至于起火的原因，将会等待后续的鉴识调查。而宜兰在今天上午呢，则是发生了一起惊险的车祸。一辆蓝色的皮卡从宜兰东山乡永和路要左转永兴路的时候，跟直行的大卡车撞上之后，失控冲撞了旁边的骑楼内停放了2部车，就连民宅的铁门都被撞凹出了一个大洞。还好呢，当下屋内并没有人，只有皮卡驾驶一人受伤送医。而详细的肇事原因还有待警方进一步的厘清。是在新北市淡水区，今天中午发生了一起自小客车冲撞公车亭的事故。有一个31岁的男子，他开车离开了素食店得来素的时候，疑似因为感冒了，剧烈的咳嗽导致呢操作失当，结果车辆突然的失控，冲向了路边的公车亭。还好事故没有造成行人或者是乘客的受伤。而警方到现场处理之后，已经排除了事故车辆，现场交通迅速的恢复了正常。发生在去年6月，逢甲大学有一名23岁的吴姓硕士生，不幸被校内倒塌的榕树给压死。家属对于包含了校长还有厂商在内5个人提告过失致死。而检方侦检认为，这棵榕树的病况要专家才能够判断出，难以认定被告5个人有因注意而未注意，做出了不起诉的处分。说法是说他们没有明显的犯罪事实，然后说他们的所有的相关业务人员，包含园艺公司哦，都不是专业的人员，所以他们没办法判定树木会立即倒闭，会倾倒，这是非常不合理的。我举例一个例子，那个车子在它有故障的，可是我认为它还可以开。我撞死人了，难道不用负责任吗？这个树一样这个意思啊。而且他们的校长、副校长已经有说2月份是生病了，可是他认为可控制范围，但是没有进一步处理。然后这不是过失吗？一个小孩，逢甲大学的学生研究生，他这样子在学校里面被树压死了，我们这些父母怎么办？我们情何以堪？每天都哭死了。然后我们的司法还不能给我们一个公正的、合理的一个正义，所以我们收到那个不起诉书的时候，我们是非常纳闷的。从事发到接到不起诉书，是在过年前3天。过年前3天给我们申请再议只有10天，包含过年的期间的时间，那表示我们送再议的时间只有2天，我们都觉得检察官有问题。所以逢甲大学跟检察官之间有什么问题，我们也不知道。所以我们这个事情，我们不会就此就放过，我们一定会为孩子来争取公道。家属认为，校方早在去年2月就知道校区中情楼前步道旁边的榕树是罹患了禾根病，而且呢病情是严重的，却是没有做治疗或者是防护，还让学生师生任意的通行。对于检方所做出不起诉的处分，家属不会放弃替孩子争取公道。而校方只是发声明表示尊重司法的结果，检方则表示案件送高检署台中分署审核在议中，本案尚未处分确定。云林有一处住宅大楼，住在8楼的女住户控诉，楼下7楼的2邻居经常借口听到吵闹声音就上门来踹门，有时候根本就没人在家，2邻居也来恐吓。这女住户相当的无奈，自从搬来之后，骚扰根本就没有停过。